家好，现在是对老外急了也骂街哈，因为人多，下班高峰哈，所以就基本上没有哦，出来，出来，牛奶呢 ？Get。基本上就没有这个忍耐性了，就抱怨起来了。有一个老外等了两趟车都上不来，在第三趟他就急了，我已经等了两趟车了，我才有四站，你们为什么都不往中间走？哎呦，我的老天，我真发火了，我骂完了，然后实在对不起，就知道，对大家都抱怨有没啥意思，反正你也挤上来了，哎呀，真是可笑，老外还干这个，就为了上车，其实你就不要骂也能挤上了。Yeah, good. Yeah, der leichte geht. Also, machen wir hier minus eins, damit wir ganz nach oben kommen. Ja, ich will auch. Achtung. Gut.然后就发火，然后就上来了，然后大家就让着他，让他往中间走，他自己也不往中间走，大家都只有四站嘛。这是是 Oberste， 他们没得出口呀。现在就是，就跟一个中国人聊了聊，我说你们，他说他是威海，我说那你威海一个100平米的房子要多少钱呢？租啊？一千块钱够了，每个月。我说要买呢，买得10000吧。我问了个上海人，哟，你好，上海人告诉我，市中心或者是郊区啊，买个100平米的得500万。然后呢，租一个呢，5000够了。他说那个意思。后来我就说，那完了以后呢？70年以后归谁呀？那七十年以后就续交。我说都是私人财产了，怎么续交啊？那都国家土地，也是这个话。我说怎么就私人财产了？这是个人的人权呢，谁规定的？他说现在都是这个规定，你也没有办法。提啥建议，人家也不听。我说你给人大常委会啊，那政治协商会议提建议啊。他说不行，我们没有到那个份儿上，我们是被代表。哎呀，大陆人呐、哎，这5000年传统文化都给毁了，你想恢复真的不是一天的事儿。都觉得现在我们过得挺好的，都这想法。哇、哦，什么仁义礼智信儒释道，今天又有几个？我一说传统文化，他就。是不是孔子学院呢？我说哎呀，孔子学院是打着孔子的名，然后讲共产党的理论，根本就不是传统文化。传统文化是仁义礼智信儒释道。我说那个影视电视剧里头老是把那个违背
仁义礼智信儒释道的那些人和事儿拿来搬上荧幕，实际上人家古代根本不是那样，都是仁义礼智信儒释道的，都是尊崇的，不是宫廷里头勾心斗角啊，互相出卖啊，杀杀杀打打打呀。哎呀，他说，哎呀，就是要有这些情节嘛，他才吸引人嘛。我说不是，是共产党必须这样演，演完了以后，他才能影视剧的导演、编剧才能通过审核，才能上他的片子。然后呢，共产党又需要大家这样，就把大家生自己养自己生生世世的那个父母都给抹杀，从心中中抹杀，然后以为是迷信，有神论，谁一提自己的真正的生自己养自己的母亲是儒释道佛道神，那就说是迷信。所以你现在这些文化，你说不是要恢复吗？哎呀，这些人，哎呀，真的太可怜了，就没有一个，没有一个还认为自己。今天我谈这几个，没有一个认为自己不幸福的。一没有人权，70年以后，所有买的房子都得给人家退和再交钱，都觉得幸福。哎呦，都觉得幸福。哎呦，我说这德国哪有这样的？40万买了。分期付款就永远是你的了，到50岁也分期付款也成功了。哎呀，9:00刚走一辆，我要等18分钟。哎呦，太冷了。现在16:18，我要等18分钟，38才有。现在是接着走啊，等16分钟，咱们下去，暖和暖和再上来。哎呀，这个不能跟两个汕头的还是深圳的聊了聊，反正是海阔天空，什么都聊。我们现在都是在一个中介公司那儿报名，哎呀，没有什么冒出会了，但是还是要归那个人管的。再一个呢，就是这些人，就是你当你聊到广州的生意呀、人文呐、还有医学呀、吃啊、有毒食品呐、然后再聊到这个，现在换心脏跟穿件衣服一样啊，换件衣服一样，那个马上就，你是不是法轮功啊？我的老天，就刚说到什么话题都能聊。也都聊了2小时了哈，然后刚说到这个，听说你们广州那边
换个心脏跟换件衣服一样，马上就你是法轮功吧？哎呦，你不要害我们呢！哎呦，我们这里是，不能谈这些话题的。我说法轮功怎么了？我是信仰这个，但是没必要张嘴闭嘴谈这个。对，就是说，说真话有什么不好？你干嘛一说法轮功就歧视呢？你看到法轮功，吃喝嫖赌了？你看到，他做坏事了？没看到啊，没看到，为什么你这么反感呢？我跟你聊了半天，不都是挺聊的是真话吗？难道你不喜欢说真话的人吗？他说喜欢呐、啊，但是，不能是法轮功。如果是法轮功，我们就不能再跟你聊了。我说为什么？他是害你啦？他有什么不好啊？那我们也没有觉得有什么好啊。我说你自己这都亲眼看见我在这儿了，跟你聊了半天，什么你问的问题我都能回答你。在德国，然后还他们很吃惊，你怎么什么都知道？我说我就是本身就是记者啊、编辑啊、评论员呢、啊，我什么都感兴趣，我从小就好这个。我当然你问什么，我91年来在这里，我老公是德国人，你当然你问我什么我都知道，我在这里生活了这么多年呢。哎呀，就是这个意思。你就说邪党把中国人搞得一天到晚就是钱钱钱钱，聊钱，聊生活，聊长寿，聊食品不要吃化学的，还有不要吃这个什么，不要吃味精的，吃的都行。就一碰到这个，听说你们那儿做心脏的手术跟穿件衣服一样，是不是？哎呦，马上就说，哎呦，你是法轮功吧？哎呀，我就是咱不是车轱辘话来回转，我就是说，就是一个民族的悲哀就在这里，光想着钱钱钱钱钱。我说你们是不是，就是现在除了有钱什么都没了？也不是了，一般他一说也不是了，那就是承认了哈。说了，这些都是小小的外销经理，他们也没什么实权，也没有什么大的志向，就是把这个拳头产品搞出去就行，他们就也就是这点意向吧。我们不能把宇宙往鸡蛋里头放哈，还是要讲传统的仁义礼智信儒释道。纽伦堡火车站，哎呦，下班高峰真是人山人海。哎呀，这些中国人呐、啊，中国人呐、
还是我还是那句话，除非神韵他们看了一场。今天倒是给一个给两个中国人看了一下，你这个老说传统文化太抽象了，这样我们怎么跟老板汇报啊？我们给我们讲讲你到底有哪方面的合作意向啊？我就说那我也是刚从柏林当义工，这么推广传统文化刚回来，我就告诉你仁义礼智信要对父母孝，对配偶忠，对朋友要讲义气，要见利忘义，然后对老板顶头上司要国家祖国五千年传统文化要尽忠报国尽忠尽职，像一个中华儿女一样，有这个内涵在里头。然后他就看了谁预告片，我说实际上这是两个小时，只是给你看一个三十秒的预告片，你就知道什么叫没有共产党的文化是什么样的了。然后呢都说好，两个人看了都说好，哎，但是就是不能提器官活塞。In Fahrtrichtung links. 简历是反正就是政治经济学，也是一直是学的吧，好像还有个博士学位，然后呢都是浙江啊小城市啊，然后一点一点的在做，确实比起这个代理市长新上任的这个陈杰宁，确实是差了很多。你知道我们都知道这个土木工程系是最好的，土木工程系我们有个朋友他妈就是学土木工程系的，他说土木工程系女生能学下来的寥寥无几，报名的很多但是学下来的不多，男生能学下来的也是非常难的，非常难的。那这个陈杰宁能拿下来，那可能还真是不错。就是说这在大学的学科里这是比较难拿的一个学科，他要是能拿下来呢那就真的是在技术上是没得说的，是第一的。然后呢他又有
伦敦有拿了博士，他在清华大学是拿的土木工程系的学士学位，然后到伦敦拿的是这个专业的博士学位，然后又到这个清华又当什么副校长，然后又系主任，土木工程系的系主任，然后又当副校长，然后又是国家级的环境保卫部吧，还是反正跟他土木工程是有关系，因为他土木工程全称就是土木环境工程，然后又当的校长，清华的校长，然后这又当的是一个副市长和代理市长，北京市，那就是相当能够拿下来北京的这个迁都啊。习近平还是考虑了的哈，能够迁都建立规划不冒烟的城区，把通州建设好，把大兴建设好，反正北京市的总体规划，这个如果真的这个陈杰宁要是真的干的话，确实是又算是老北京了，因为他从大学就在那儿，然后从英国回来，从99年开始就一直就在北京，清华大学系主任、副校长、土地环境部、土地环境保护部的这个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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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部长，然后市长，不是，清华大学的校长，啊，这全都是，反正他一直都是专业对口呗，估计能行，但是面相上不敢苟同，面相上不是很善，灰头土脸的。那一个官员他要是特别善良，他就得是谁那个脸相，这是这个谁的脸相，梁思成那个脸相，那个真是善，梁思成的太太仙女儿一样，得是那个，其他的嘛感觉哎呀一言难尽了，怎么也得看他一年呗，反正肯定比蔡奇能够稍微镇住北京一点吧，因为他一直就在北京当官嘛，清华大学也算是部级高官嘞，算了，所以估计会有点成效吧，但是前提是解体中共就少绕弯子，不解体中共你就绕5年你也绕不明白，没法让人民群众满意，除非骗这些20岁30岁以下的年轻人，我今天谈的这几个都是年轻人，中国
是完了，就是完了，都是钱钱钱，这些人满脑袋都是钱钱钱钱钱，完了，中国完了，除非有个国家级的人物给他恢复5000年的传统文化，而且是从1949年一点一滴的恢复起，而且他要指定和任命所有的部门吧。1949年开始到现在2018年，这69年期间怎么把这个国家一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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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毁灭的，在人民心中怎么把5000年的传统文化、神传文化一点一点通过幼儿园、小学、中学、高中、大学课本一点一点灭掉的，在精神上和器物上，那么就成立69个种，69年同时恢复，只能这样才能快，否则的话真的是，你看这些人就都不能去提啊，提半句都不能去提。当然他们出国可能也都是有总动员的，要开会的，要讲注意事项的，这个我旅游团的咱们也都知道，就是景点上不要听法轮功讲啊，这个什么都不许接啊，这可能都有这种话，但是反正感觉如果5年川普是1年大见成效，习近平5年都不见成效，那就是解体中共，国家才能晴朗的天空一片晴朗。你现在都是乌七八糟的，乱神烂鬼、黑手烂鬼，都在从国家最高级的到最低级的，全都是鬼未亡了啊，钱、色、吃，然后两耳不闻窗外事，像唐僧那样的，沙和尚，傻呵呵的干，好像是实干家啊，钱，就是钱。然后猪八戒吃了睡，睡了吃，然后就是色，他就是现在中国就是这样了。都是这三种人，到处都是这三种人，跟我没关系啊。国家已经很不容易了，海外也啥啥啥，也有啥啥啥，反正坏事总是，海外不是也有吗？都这样。哎呀，真的要恢复这些人心中传统的位置，真的就是传统文化在这些人心中的位置，只有解体党文化，没有别的路，没有别的路啊。产品再好，再什么达到欧洲标准、测试标准，也没有用啊！你就是什么都没有了，只有钱了。现在人就是剩的这些，稍微有一个像孙悟空似的这种火眼金睛，能够分析时局，能看到时局背后的真面孔。刚刚告诉他，他就退避三舍，告诉其他的行，不能提机关火灾。我的老天，
好，暂时我就能想到这儿，所以希望习近平还是要大刀阔斧，就是所有的媒体都播这六本奇书。哪六本呢？像播那个岳飞传和李自成传那样的，在刚刚改革开放那会儿，那中午午休时间大家都听的，哇，那是真是根深蒂固，每天半个小时。那六本奇书呢？共产主义的终极目的，5000年千古英雄人物，24个战神、兵仙、诗仙啊，帝王的典范，24个，那都是承上启下的上神派下来的哦。然后中国历史正数，那个就是告诉你神怎么造了我们，然后又怎么眷顾我们，又怎么忽悠我们，给我们安排人类玩一场。怎么玩？一开始怎么安排人类衣食住行，然后就是解体党文化，那本书也是挺厚的，跟酒瓶一样厚。然后就凭共产党这六本书，二江泽民七人，这几本书，那都是高人，世外高人写的，都是能够看到过去，也能看到将来，某些吧参与写的人员，反正这几本奇书。播讲，国家级的电视台，国家级的这中央人民广播电台播讲，那全国人民他马上就归正了，就算一个月归正完吧。但是今天我讲的时候，他们也都是非常认可，没有共产党的清朝不是挺好的吗？没有共产党的明朝，没有共产党的元朝，没有共产党的宋朝，还有大唐盛世就更不用说。